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请大家呢拿出你的克漏字解密。我们现在要看的是第28之428之4 rain 和 snow 雨和雪的用法哦，风霜雨雪的雨和雪的用法。那我们知道说，其实这两个字啊，我先举例，我先用雨来做举例哦。那雨这个字它本身呢，第一个它可以当名词，OK，名词哦，比方说什么叫名词呢？好，就是它基本上呢，就是放在呢，比方说它可以当主词，可以当介系词后面的受词，好，也可以当那个什么呢，动词后面的受词就对了哈。There is a lot of rain in Taiwan in May。好，在台湾5月份的时候呢，其实有很多的雨，这不可以加 s， 因为雨数不清，不可以加 s 哦。再来是 We have a lot of rain in Taiwan in May。好，我们有很多的雨。好，所以基本上如果它当名词的时候，你可以说地方有 there is，there are。但是呢，如果今天是我们有的话是 we have，可是这里当然不会有 there are 啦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啊，除非说一阵雨、两阵雨这样子啦哈，否则的话雨的话用 is 就可以了。那因为是我们有雨的话，我们可以用 have 哈。那 a lot of 和 lots of 是一样的意思。好，那 rain 呢加了 s 呢，可以加 s 的时候是所谓的动词就对了哈。OK，in Taiwan when the typhoon comes every year，当台风呢每年来的时候呢，它会怎样呢？哈，就是台湾会下雨就对了哈，所以那个每年我们用 rain 加 s 啊，所以 it rains in Taiwan when typhoon comes every year。好，那各位同学，你注意一下哦，你看哦，我们常常会觉得说rain 加 s 是名词吗？不是，这时候它因为它是动词。那 rain 呢多到数不清，所以不可以加 s 哦，这样知道吗？好，那 rainy 呢？看一下 y 呢？好，y 这个字结尾像 happy，它就是一个形容词。所以呢，你看到、今天是雨天的一个形状，所以说它叫做形容词哦。It's raining today，今天是下雨的一个概况哦，所以叫 raining。好，那 raining 是什么呢？它其实就是现在分词啦哈，现在分词。OK，或是动名词这样子哦。It's raining now，现在呢正在下雨哦，现在正在下雨。OK，好，所以呢，现在正在下雨，所以呢，这个地方的 rain 它其实有很多的意思哦。好，那雪呢？OK，雪啊，snow，好，这个字也是一样的哦。好，那你就稍微改一下嘛，比方说，There is a lot of snow in America in January，然后你就说 They have lots of snow in America in January. Okay, it snows a lot. Okay, it snows in America when uh, the cool current the cold current 冷的气流comes every year。好，It is snowy today， 今天是下雪的一个状况。好，It is snowing， 现在正在下雪。好，就是这样的情形。那现在呢，我们用按记板呢把它盖起来一下喽。好，请大家看一下这里。好，rain 这个地方呢，好，各位同学来，rain 当什么词呢？当的是名词的时候是不可以加 s 的。好，再来 rain 可以加 s 或者是加 ed 哦，代表它是一个动词 rains。再来 rainy 是一个形容词，y 结尾是一个形容词哦哈，所以呢，你要知道说哦，今天的状况一个通则，因为今天一整个的状况是这样，rainy 是现在进行时，现在分词，所以 it is raining now。好，学 snow 也是这样子的用法。好，这是我们今天的雨雪的用法哦。